可以了，充电宝也塞进去了，差不多刚好卡在这后面。路边看到一个车，这不知道是哪个老兄的，应该是农民工的，应该是建筑工的。然后这么大一个葫芦，看到吗？这么大个葫芦，车门就对比了，就搞了一个塑料袋挂着，给它一剪刀就可以剪走了。树杈杈被修过了，然后我们的鸟窝还在，这是手工图。然后这地上也被修过了。我就说有人搞卫生，但是搞完卫生，你看地上还是垃圾，万恶的资本主义垃圾哦。这边是农民房，农民工的住宅区，他们可太豪华了，那里还有假山，看见没？这天气可真舒服，不冷不热的，而且还不用担心有虫。大自然里面逛一逛，要不今晚上我就睡这儿得了。护栏三轮车停在这里了，搞了一块防水布罩住了，卸掉了一个轮子，还挺聪明的。我估计这一时半会儿回不来了。做小生意的，值钱的应该都没有放在里面。还有一个碗呢，没有人管理的地方，还挺漂亮的，都长狗尾巴草了。上次我们把充电线调这里来，顺便找一下。一群鸟开会呢，这边有4只，这边好像飞过来几只不见了。哦，看到吗？这里有3只、4只，这边有2只。我操，那边还有一堆呢。找一个好地方，下次就在这里来架鸟窝了。那棵高树，可多鸟了，那里看见没？你仔细看，看到了。哦呦，冲天鸟，一堆。这狗尾巴草也挺漂亮的。那等你卸完货，我们再来了。转过来了，这个公园叫宠物友好空间，还挺好的，不是电动车友好空间。哎呀，这东西好好爬，我操，上面有个老翁，看吗？哎，换不了角度了，看到了。我操，它在天上盘旋呢。哎呀，接不住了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接不住了！哎呀，身体要扭360度了。刚才都拉到11倍了。这里有个信号塔，要不要爬上去玩一下？有点矮，爬也能爬，还有根线呢。建材，买点砖头，4毛钱一块，很小的砖头。这砖的话你就随便踩。老板给我拿了50块砖，我都怕这个小车撑不住了。这里是20块钱的，4毛钱一块。这是沙砖，普通砖，还有一个那个是叫轻质砖，轻质砖踩不了人，一踩就碎，所以还要买这种沙砖。走，搞回去。明天先铺25块，有机会再铺25块。哎呀，这小车好不容易把它塞进去了，这里面有这么多，这里有8、10、15，这里应该是20块，这个箱子里面，外面还有25块，外面有30块。这是我请意大利设计师设计的鸟窝，在这里开了一个口，本来是装瓜子的，我要把摄像头装在这里面。摄像头专门配了一个这个叫支架吧，这样子是水平的，然后这个角度这边看下面，我们装上去试试。粘了2条3M 的胶，这个胶是正品，不知道能不能粘得住，还是有点分量的，不行的话就是要打螺钉的。打螺钉的话，这个盖就不防水了，考虑防水的问题。奢华，里面是摄像头。能把那个对联撕。哎呦，掉了！我操，还是有可能会掉啊，装的一般。这个好解决。还是要打螺丝，看上去的效果就是这样子的。我们把它倒过来，
这是我的腿，看就是这一条。然后这是手机吧？哎，在这，对。希望能用。过来了，拍到他后脑勺了，只能拍到后脑勺。那我转过来。想讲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还可以。吃。这个相机需要一个弯头的 micro USB 头，在这后面干涉。可以了，充电宝也塞进去了，差不多刚好卡在这后面。可以。铁锅用来装水的，一大桶水，登山杖，鸟窝和喂食器，绳子，登山杖，杆子，很重。把砖头先拿出来，然后再把我的货拉从小轿车里拉出来。我调一下那个。砖头里面全是灰，不，框框里面。行了，就这样就行。啊，进去。你全部放进去，然后再拿出来。倒车进去呀，口朝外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啊。哎，拉了一车灰。走了，你往前走，在后面。这个里面有，下面是砖头，上面是工具，还有我的椅子。这个小蓝车立下汗马功劳。要不然滚坡吧。这像拖死狗一样拖上去的。宠物友好空间，我们去做鸟窝秘密基地。就在这儿吗？先坐回来。等会去那下面啊，那几棵大树看长得多好。等会找一个坡下去，然后我们的工具也是散开了。这里有一个好锅，质量很不错，接个电话的。2个苹果，水，绳子，钢丝，棍子。这个里面是砖头和我的沙哥，这里应该有25块砖头，等一下给它拖下去。还有一个老锅。小燕子，这里有水管，说明搞卫生的人已经到这来了。水管。叶子还是果？肯定是果，但是不是黄皮，应该。对，是，那边还没这么舒服。都硬了。一根敲蛇棍，一个口哨，都是打蛇的。现在把砖头给它拖下去，咱们去那边看看。那天来这里好多鸟啊，今天不多了，而且这个草坪好像修过了，那里过去一只鸟在树上。咱们把喂食喂水的全部放在这些树下面。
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，这草太厚了。嗯。哎，哎，进来了，看这一块多好！这些人来这里好多鸟，这会没有了。哎，那里有几只？哦哦哦，那他妈是天鹅吗？哎，这也是别人的秘密基地。这是灵芝吗？不知道是啥。一堆树，飞到那些里面去了。我看到有几只过去了。哦，对，新家选址就这里了吗？可以。正好从那边下来。我他妈可太累了！我千辛万苦运了25块砖，就造了一个这么大的地基，这大概就是1乘1平米吧。哎，就这么大，我会累到虚脱了。20块钱，我自己运费花了500，哎，就这么大。这是我们的新家了，秘密基地。等一下开始加鸟窝了，看一下加那个地方可以。那棵树也可以。好了，这个地方，这是一个老式的电线杆，好老式的，还在这里呢。上面全部挂满那个芭蕉。这之前是选中的这个地方很多鸟，但是应该是那边在搞这些建设，哐哐哐的响，所以就在后面呢，所以导致鸟都不在这里飞过去一群。只要这个东西一停，它们就都会来。这棵树挺好的，又好爬又好那个，就它了。好树，苍蝇，这里怎么会有苍蝇呢 ？Unbelievable！ 啊，哈哈。挂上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你说这个树好吗？那个这冰糖7，扯掉。哦，可以不？放口袋里吧。会不会不平衡啊？哈哈哈哈！好好玩啊！这里再挂一个怎么样？哎呀，矮了。
接一下。喂，这是我中华用的铁丝。哦。啊，差不多了。哦，再搞结实一点，搞结实一点，等一下别断了。进去啊！哎呀！啊！看看，哦，可以，完美。小超市买的苹果，这2个苹果还9块钱呢。哎。哦，苹果1号，苹果2号。这个大肚妹，领的这个铁锅，想把这铁锅放到树上去。我们等一下要在这个铁锅里面装水，可以啊，会下雨，会刮风。你看一下脚下面哦。这边好多衣架呢，好像。到时候再搞几颗钉子来钉一下啊，应该就可以了。小心虫哦。这搞不住的，这搞不住的。把那绳子绑起来了。绳子怎么绑铁锅呀？哦，看到咪咪了！手带一点猫条了。我操，这里鸟是不是都被它杀了？不能。2个后脚，有一个后脚是白色的，就一个后脚是白色的，2个后脚。哦，它在吃草呢，没啥吃的，出来吃草了。翻开一块石头，下面有个4角鞋，还有好多蚂蚁，这活的还是死的呀？还在冬眠，我操！蚂蚁也不吃它。4角鞋，起床！不起，关那个狗吧。这个像那个飞虎爪。这也太短了呀！然后呢？是。你先拿出来，把它的长一点就行了。然后就把它，也不能这样卸下，也不能这样，缠一边就行了。这样。一半就够了。对，一半就够了。然后到时候这边呢，就那个这边呢就那个挂那个摇那个什么上去。飞虎爪，第2步，绳子加长了。这个啊，完美，哈哈哈！把它放下来。哦，把望远镜挂这里，不要了。
能这样啊，和尚。啊，放下来，绑好了，你再滚上去。这个不放，就不这个对，这个不要放这里，提供给大家娱乐。那你，和尚，你把它放下来，把这个铲子解下来，再把它绑上去。哎呦，我是说这个意思。没事呀，铲子也不要了，铲子家里有2把，呀，它总有一天会坏呀，对吧？放不下家里行，放在这里我们当寄存在这里呗，它会丢了。小心啊。你把它放下来，我绑完了，你再去绑上去行吗？就感觉像把这个武侠片儿把人挂上去，不就这么挂的吗？对。从中间穿过去。下次来就不用来，不用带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这里没人动它的。哇，还挺重的，这么高吧？可以可以。这个只是第一波练习。绑这2个鸟窝，开始搞绳子，哦，我看到后面是鸟了，我操！尖头尖脑的，在那很后面，你看不到耶。兄弟们，需要望远镜的到这里来拿啊，挂在这里。这个望远镜不太好用了，也不要白费力气了。看啊，我在这里挂了望远镜，挂了苹果，那边还有。笑死了！眼泪出来了。我累死了。够不着。我要绕你。哦，成功，成功，成功！哈，哈，下来点。下来点。再下来
吗？准备开始刮这2个鸟窝了，为时期。功夫不负有心狗。公狗不负有心人，多打2圈的，千万别掉了。这里面有点粮食，充电宝和监控摄像机，好，还带着马年对联儿了。啊，完美。好了。我的去，飞得好刺激啊！这样子吧，上去了。吓死我了！哇，我一个手拿不住你，我得爬树，你暂停一下。那个有想笑。你把这个手绑在自己头上了。一下就上来了。来，给我。只要树不动，我就甩不到。我要把它剪断一下。结实了。然后呢？鸽子吧，这是。2个精品鸟窝，一个在这，这个失败了，绳子在这，悬空了，绳子断了。一个在这，这里面有相机和充电宝，大概能用个2天3天最多了，到时候要来换。而且它门口那个透明的，那上面还有几块商标，应该把它撕掉的。算了，有鸟过去了。哎，在这个树上。是，还是那。准备下次再来搞几个钉子，把它彻底固定在这里，给它这样子夹住。先放一点水，这水可沉了，大概率会倒，不稳，藏在这里。过2天来拿。嗯。
我操，这水管拖到这儿来了。慢点，别急，别急。要不坐小缆车？哇！1、2，哦，这3棵可以。但是这棵树它不结实。这棵结实吧？这棵结实。这2棵也结实，还行。要不就这3棵。这后面还有一个砖头砌的什么东西，这棵好像不结实。这地方真的挺舒服的，草修好了就挺舒服的。要不这3棵树？很结实，等我到时候加起来应该就更结实。你去做着吧，我来搞吧。你也要玩是吧？我不是想不起来。这俩是编的，在那。看到这绳子吗？比人稍微高一点，和绿色融为一体了，不是很好发现。下次接着来搞它。这边逆光效果特别好，很漂亮。宠物友好公园，今天要走了。我们来给鸟窝的监控换充电宝，换电池来了。看看我的桶，哎，这个桶在，有摄像头的这个桶在，那个空桶不见了，估计是风吹走了。这个还在。哪儿的桶？
带上这。可以了吧？嗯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啊，等会儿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20块砖，砖不见了，之前在这儿铺的砖，之前在这里铺的砖不见了。还是有人来呀？嗯，是还是有人来。嗯。我的锅呢？锅也不见了，什么都不见了，只有这个带监控的相机还在，只有它还在。之前在这里挂的苹果不见了，这里也挂了苹果也不见了，连苹果的铁丝都没有了，全部都不见了。这个绳子还在，但是我还是想把它带回去，因为放这儿也没有什么用，到时候被看到了也会被给我卸走。我到时候换个安全的地方再绑，或者下次来绑一下也行。爸爸是今天我雇来的临时工，帮我拆绳子。想来想去，还是要把这个桶带走，因为监控摄像头里面还有电话卡，觉得会危险，因为所有东西都不见了，就只有它留下。可能别人不好拆，所以还没拆。万一碰到个想拆的人，就把它拆掉了。我还是拿走，换个地方。我们放了那么多装备，最后就剩下这2个。最后只剩下这2个装备带回家。这个鸟窝，这2个鸟窝，估计也不值钱，拿下来也费劲，一直还留着挺好的。嗯。但是这个鸟窝有点小一点。